然后有什么这一刻要跟大家说的吗？只听见。就是其实我一拿到编曲的那一刻，就是我觉得非常的震撼，但是同时也会对自己有非常多的怀疑。力宏老师就让我看到另外一面的自己，对，所以我也很感谢力宏老师。吴瑞，我觉得因为我以前拿到歌的时候总是想要去改掉它，用我自己的方法去唱，然后力宏老师跟我们上课说这个其实很不对，你要去翻唱的话，你需要做的第一步其实就是把这个歌吃透，它的每个音每个歌词你都要去吃透，然后我觉得这是我收获最大的地方。谢谢，希望可以帮到你们。来，两位观战老师，请你们写下你们各自五分的分配最后决定。哈英老师已经做好决定了，南英老师，好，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的意见好吗？南英老师，胡瑞呢，我把你归类那种可以让人伤心的时候听着你的歌，因为你可以去疗伤，所以我选的就是李荣浩。谢谢南英老师。哈林老师，芷婷在盲选的时候我们都知道她的个性开朗，就是一个开心果，可是没想到她笑里藏刀啊。哦，她转 key 真假音换的时候，就是你就觉得哎呀哎呀哎呀，就是你会一直在哎呀之中，所以这是王力宏队的李小妹妹。谢谢。